真的假的？每一次的黑客松，我们都会修改我们的就是 hack 那一页，所以第一页的 hack 就会有我们今天所有的成果。噔噔噔噔噔，耶！我们希望每一次黑客松就是得到了任何贡献，我们都可以非常快乐的跟感谢各位今天的加入，大家都是超级大好人。所以今天会做的有几件事情，就是除了写回应，然后给予评价之外呢，还有一些新的协作。比如说，非常谢谢第一次参加的明云，我们在这里对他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好，谢谢 Sam 帮我们介绍，他帮我们就是修改了，因为我们自己的翻译翻的不是那么的好，然后真的很谢谢就是有 Native Speaker 或者是英文比我们更好的人帮我们看过我们的就是英文翻译，我们希望我们的机器人可以说越来越多的话，他现在会说中华语、英语、日文、韩文跟泰文，我们希望他以后可以会说更多更多的语言，真的是非常谢谢各位翻译帮帮我们。然后今天到目前为止的，而且哦，有这是我们今天的产出。右边的这个号码啊，就是 ORD 埋了非常多神奇的数字，所以它只要数字变大，就会有很多话可以看，很多故事可以说。我们希望用这件事情去鼓励大家，让它透过游戏化，创造更多的快乐，让大家越来越兴奋。然后今天写的回应有就是林英伟婷，还有 MOMO。还有就是悠燕跟AAA 什么来着的，然后真的非常谢谢大家的帮忙。ORD 还在那边持续的进行开发，然后我们依然有很多只要几个小时就可以完成的 Goofus issue。如果大家有认识 React.js 或 Node.js 的工程师，请帮我们多多介绍，我们真的非常需要大家的帮忙。好，真的讲到这里结束啦。哎，感谢比利。谢谢。